海边鹤岗乳山，房价从上百万暴跌到了5万一套，有人诧异，有人愁。居住在乳山的老李是一名出租车司机。说起他职业生涯中最难忘的事情，莫过于10多年前的经历。整个乳山银滩啊，乌泱泱全是外地人，大家来这里呢，只有一个目的，花上百万元买一套海景房。大家好，我是唐一。乳山最近一次上热搜呢，也是因为房价。10多年过去了，房价也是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有网友说呀，曾经上百万一套的海景房，现在只需要5万元就能够买到。这个价格呢，堪比鹤岗。乳山的房价到底像不像网友说的那样呢？如果说你对本期节目感兴趣，请点赞转发，动动手指点个关注，就是我更新的最大动力。乳山呢，位于青岛、烟台和威海的衔接地，有着闻名全国的风景区银滩。这里呀，也是因为空气质量优良，被当地人称为长寿之乡。每年呢，都会有不少人慕名前往到乳山银滩度假旅游。哪里有需求，哪里就有市场。银滩的常住人口呢，不超过5万人，可是这里的房子却有上万套。很多开发商以度假海景房为由头，在这里大兴木土。最鼎盛的时候，一套价格高达上百万元。这个总价对于本地人来说，完全是超出了承受范围。可是对于喜欢海滩的外省有钱人来说，却只是9牛1毛。浩浩荡荡的炒房团呀，随之而来，让这里的房价呢也是越来越高，也让出租车司机老李喜笑颜开。谁也没有想到，繁华褪去是无尽的落寞。很多海景房小区冬天没有集中供暖，外加乳山的气候并不是特别宜人，很快一套套曾经炙手可热的海景房成为了无人问津的空房子。乳山呢，没有什么大的产业支撑，气候呀也不适合老人居住，年轻人不想待，老年人待不住，人口流失严重，房价也是一跌再跌。在乳山房地产中介公司工作的小柳对此呢就很困扰，他对乳山隔三差五就上热搜的房价很是不理解。他手上的房子价值在10万以下的总共只有2套。乳山房价呢上了热搜之后，很多人都打电话来询问价格，但是大家都只是问问，有购买意向的却没有几个。事实上呢，5万元一套海景房的情况并不存在。2018年之后这边的二手房价格维持在了1平米3000元左右。到了2023年，银滩这边的二手房均价也在3200余元左右。现在还愿意在乳山购房的人，大都年纪超过60岁，早年在一线城市奋斗打拼，攒了一些积蓄。这些人呢，厌倦了大城市快节奏的生活，也考虑到了身体健康，选择呢来乳山定居。不过类似这样的人呢还是少数，更多实力雄厚的人会选择像三亚或者是云南那样气候宜人的热门旅游城市定居。房价迅速飙升又快速跌落，苦的还是当地老百姓。老李之所以在怀念10几年前的好光景，是因为能赚很多钱，一个月辛辛苦苦跑下来，他能够赚3、4万。然而现在每个月风雨无阻，只能赚个3、4千块，养家糊口呢也是成为了大问题。2008年，乳山房价一下子飙升，原本在韩国打工的老李呢辞去了工作，选择回家乡开出租车。他本以为能够靠着这份工作让一家子过上幸福的生活，可是到头来，所有设想随着房价的跌落呢成为了泡影。说起来，乳山这地方风景秀丽，的确呢是有一定的度假养生资源，但是度假可以，想要把人留在这里长期定居，乳山并不具备这个条件。首先这里一到冬天气温很低，不太适合老人居住。再者呢，它和鹤岗的问题也有所不同。鹤岗房价骤降是因为它是一个极度依赖矿场资源的城市，矿场一旦枯竭，人员流失，房子呢自然会出现大批空置的情况。可是乳山这个地方，除了冬天外，其他季节都很宜居，也有旅游资源，但是呢没有产业去做支柱。本土年轻人为了谋求发展，肯定会选择大城市发展，所以呢房价跌是必然现象。说起房价，想必大家都有话说，在咱们中国人的观念里，无论生活过得怎么样，头上总得有一片遮风挡雨的地方。很多年轻人呢都在说，为了一套房奉献出自己大半生时光，或许并不值得，但是也有人认为，租的房子再好，始终不是家。如果说哪一天房东不愿意租了，还得临时搬家找住处。对于房价，说什么的人都有。不知道你生活的城市房价如何？相比10多年前，你身处的城市房价有什么变化呢？